长剑灵秋啸，我辈修士任逍遥。红颜白首望，莫辜负了年少。仙路尽头斩圣魔，幽冥界中走一遭。斩他个炼狱滔滔。少年郎苦粮食，人走路过叫他卖茶。剑磨迷津饮血脉，天雷解除引神魄，花园无银行。人族血泪滚烧，只守着天宝星辰，不到尽头谁为风。带上三十三重天剑斩苍穹，我为升华天骄。公姐，姬小姐放心，我只是为防万一。你说你不是凶手，那好，你现在就回答我一个问题。陈少，这炎瞳神通怎么和我异魔族的魔瞳术这么像？不对，这就是魔瞳术，只是有了一些变化。乖乖待着，千万别被发现。陈少你放心，就这点变异的魔瞳术也想发现本魔君？下辈子吧。告诉我你的名字、来历和前来丹道城的目的。我叫秦晨，来自百朝之地，进入丹道城是想变得更强，前往至高五域。赤练一师和你有无关系？无关，晚辈只是无意路过天龙湖，不知赤练队长一事。不可能，血定和你无关。血定，宫统领，你也看到，我丹道城根本就是被冤枉的。公姐，姬小姐，别怪我，此事我必须调查清楚，才能回禀上级。幽千玄，赤练一事是否与你有关？回复统领，我等只是路过。你加入执法殿的目的又是为何？弟子加入执法殿，只因如月姐姐邀请，再加之仰慕执法殿威名，其实弟子心中更想陪伴陈少左右，并无目的。现在还有疑问吗？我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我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今天这事
看来是有人想利用我执法殿故意生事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竟敢利用我执法殿，好大的胆子！武神主宰官方微博与视频号，记得扫码关注哟。破而后立，当是如此。我这一生强大的地方，不仅仅是我今世拥有的记忆。